那个舞台左右两边啊，后面有楼梯，就到化妆间。对，大概三，大概能够坐12个人左右。哦，不止，应该可以坐。对，哎，你们工作有多少演员？演员大概不到20个。哦，哎，那还好。啊，那个对，那另外一间也差不多是，大概可以做到6个、8个，大概有人，哎，每一间都有2个洗手台啊，厕所。我们现在走到上场门那边。哎，这个怕演员来不来得及化妆了。基本上，化妆间是在后面的2楼。2楼。哎，两边各有一个通道。掏井舞啊，中间、左间、右边各有一个地板，各有4个插座，这里一个视野，这里也。灯光控制室跟音响控制室。音响控制台，哦，是Soundcraft GB8这个型号。这个是灯光控制台。有96个 channel， 音响柜，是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台。8台、9台，它分台纯补声、环响前、反听后、左下、左中、左上。左下。转到后台的路是在它出口的那个大门的右侧啊，这个路比较小，40尺的货柜要进来肯定相当困难啊，因为它要从这条路，这个路本身大概就是5米宽啊，最主要是到这边要转到影剧院的后台比较小，这个弯转不过来。
要上楼梯，然后到那个门，大概五尺宽，七八尺高。这边的楼梯大，上面的铁闸门大概也就超宽吧，那个门大概门的宽度应该是没有问题的，可能要用小货车来接驳比较方便。现在啊，已经有跟他们提出要求，希望二等到的时候可以先卸柜，卸完柜第二天再进来工作。